西西。思成。像流星划过，夜空点亮了，怎么舍得让一瞬间。餐厅打烊了，我去买了冰淇淋。路蜿蜒曲折，当光芒闪烁，因为爱情那么真实的存在过，重来的以后怎么啦？谁欺负你了？我不会退缩，被你无时无刻牵动着，因为我你笑什么？孩子，你真以为妈是那种恶婆婆呀？你从小喜欢什么，我就拿走什么。我是为了让你变得专情，未来可以面对自己真心喜欢的人。那个顾西西确实不错，她人呢很细心，又肯上进。儿子啊，如果这次你是认真的，那往后你一定要好好珍惜，知道吗？妈，谢谢你。行了，你不是还有约会吗？还不快去？那我让飞扬送你。因为我们相爱需要彼此。我爱你。紧紧守护着，一切交给我。怎么这么会撒娇啊？看在你撒娇的份上，我就原谅你迟到了。但是，冰淇淋得陪我。我整个人都是你的。谁要你啊？我要冰淇淋。你确定不要吗？要冰淇淋。不要我。要冰淇淋。不要我。冰淇淋。不要我。不要我。妈，你们今天叫我来就是给你们拎包的呀。瞧你这话说的，难不成让西西拎啊？老公辛苦了。陪老婆不辛苦。不过我妈是真的有点偏心啊，有了儿媳妇就忘了儿子。死小子！我回去做饭给你吃，补偿你好不好？哎，西西，来，快过来！你看这件衬衣特别适合你啊，来试试。来了。好，来试试。好。还行吗？喜欢吗？喜欢。